我们又回来这家度假村了，我们非常喜欢的一家，它就是圣淘沙的香格里拉。香格里拉的度假酒店。嗯、对啊，因为我们上次来入住这家度假村的时候呢，我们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很棒。因为它是唯一新加坡拥有自家的私人沙滩的度假村的饭店，沙滩还包括水上娱乐设施，还有呢，它不只有沙滩，它还有自己的游泳池，所以很棒。很大的游泳池，对，每个饭店都会有游泳池。但是它的游泳池有区分成大人跟小朋友的区块，所以很棒。对，而且他们的食物都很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会入住这家的一个客房，我检查一下那个名字、哦。嗯，然后在这个当Jim 在检查的当儿呢，就让我跟你们解释，就是在这个视频我们会跟你们介绍呢，就是这家度假酒店所提供的一些餐饮服务啊，还有一些各个项目如儿童设施的一些服务等等。嗯，对。然后我们会入住的客房是豪华海景客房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办入住手续，所以可能会被升等。对。而且呢，我们会订购他们的下午茶，在客房里吃，或者是在沙滩里享用那个下午茶。我们已经办好我们的入住了，然后呢，现在呢，我就来给你一个 room tour。我们今天的房号呢是905号房。那这一个房间呢，因为我们是可能是比较迟的时候才做了那个订阅的那个动作，所以它的房价是464元，外加呢，如果你办理入住的当儿呢，你必须要付100块的那个定金。好，事不宜迟，让我们就给你一个小小的 room tour 吧。你一进来这里呢，这里就有一个置放柜子的地方，然后这里就有浴袍啦，你的一个小小的保险箱，应该还可以放一个小型电脑吧。然后呢，这里就有抽屉，抽屉应该都是空的。除了这一个，如果你需要送洗的衣物的话，你就可以放在这个袋子里面。然后再往前走的话，就是这个衣柜。衣柜那一边呢，就有一架子啦。然后我们看一看另外一边。哦，卡住了，怎么办？没有关系，我们看看里面里面有两双拖鞋，可以给你就是穿着去海边，然后有那个熨衣服的熨斗板，还有那个熨斗。好，那卫生间就由我来跟大家讲解。拉屎的地方，然后两个卫生纸，两卷的卫生纸，牙刷，那个棉花棒，牙膏，浴帽，哦，那个绑头发的我超需要，然后有纸巾，卫生间还蛮小的，而且他们很贴心的，就是会有这个给小朋友专用的，给他们刷牙洗脸，肥皂。那洗澡的地方呢，就是这样的花洒，就还蛮 OK， 你可以坐在这里洗澡。那有洗发精、护发素，还有沐浴露。好，我们要去看我们的房间，然后还有阳台，来。好，再往前走的话，这里是小小的一个迷你吧，然后你看。可以看到他们已经送上了，就是那个迎宾的那个我帮你拿，然后你可以看水果，还有水果可以看得到啦，因为它是透明的。那我们就看看这个绿色的小盒子里面装的是什么吧。哇，是很多很多的小点心，然后这里还有送上就是精选梅子，还有就是巧克力啦，然后这个应该是你的噩梦吗？不是，这个是那时候我们有吃过啊，一模一样的。然后它是饼干，是甜的。然后这个是 biscotti， 然后就有4瓶呢免费的饮用水，然后有小小的欢迎卡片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抽屉里面有什么呢？
有杯子，然后有即冲即饮的咖啡，还有四种不一样的那个茶包，提供你啊、的那个饮用。它的茶还蛮不错的。是的，然后呢？那个小小的电冰箱是空的，所以你有需要去附近的 Seven 买一些东西的话，都可以拿来这里放着。然后这里有热水壶，还有两个杯子。然后这里呢，再往前走的话，就是置放行李的地方啦。然后它下面还有一个很大的那个抽屉，是可以给你放可能你的鞋子啦，不然的话就是比较大件的物品，所以你就不会觉得说整间房间呢会比较小这样子。然后如果我们再往前走的话呢，这里就是电视，电视的下方它放了一包，就是那个所谓的 care kit， 就是疫情当下酒店都必备的一个 SOP 的一个物品。那它里面呢就有两份的那个 surgical mask，还有啊，非常非常多的那个湿纸巾，就是消毒的湿纸巾，然后洗手液，还有洗手就是消毒的喷雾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就走到这个床的部分，床头的两侧呢都有就是给你控制那个灯光的那个开关。然后也有提供饮用水啦，但是在我的左手边那边呢，你可以看得到它是有一个插座的，它是国际型的电插座。然后呢，在抽屉里面呢有提供手电筒，那如果就是没电的话，你就可以用手电筒来照明啦。接下去吗？你能不会啊，还好。那这里就是小小的一个工作室啦，然后前面还有一个很大面的镜子，所以女士们可以坐在这里梳妆打扮。然后电话有电源插座吗？有两个国际电插座。抽屉里面是否有东西呢？哦，就有一个可以给你就是缝衣服啦，纽扣之类的，那吹风筒就在这里啦。我们要看风景了吗？好，那这里有一个小小的，就是茶几，还有一张椅子，就是给你坐在这里，就非常悠闲的。风景呢，非常的美。对。OK， 好。那记得，如果你把这个门打开的话，它里面的空调就会自动关掉了。对，那这里这个酒店你可以看得到它的设计是非常的不一样的，就是讲说楼上的人呢是可以看得到楼下的人在阳台做些什么，所以呢你们就安分守己，好自为之啦哈。然后这边呢就是游泳池的区块，这一边呢我指的这一个方向就是大人专用的游泳池，然后那边你有看得到就是提供给小朋友的那个水上娱乐设施。然后再往前看的话呢，那个区块就是海岸线，然后那一边呢就是香格里拉度假酒店的那个私人海滩的部分，然后它有提供给住客免费的水上娱乐设施的设备，所以呢我们觉得说是一个非常加分的一个优点。
在床上面呢有一张纸，是告诉我们说是哪一个员工把我们的房间给清理干净。然后我们在办入住手续的时候，他们也是提供了这个腕带，就是你要带上这个才可以去享用外面的设施。好，那我记得呢，枕头呢你是可以跟他们要求不一样的枕头。OK， 呀，还 OK。嗯，不错啊，一个扁扁的，一个蓬蓬的，松松的，它的湿密度在可接受的范围之内。嗯，这个床好像是还 OK。 OK 啊，是硬的啊。要准备好了吗？来，一二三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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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非常的牢固，然后很稳，因为呢它是架在一个就是那个床架上面，所以它非常的稳定。然后呢枕头方面呢是非常软的，上面的呢应该是鹅毛枕头，然后下面的呢可能就棉花。而且我在蹦跳的时候呢算是不会被我感染到。对，所以就我觉得之前来的时候我觉得他的床算是舒服的。嗯，我们睡得还蛮不错，就不想要起床。对，然后好了，做完了床侧，那我们就再陆续的跟你介绍酒店的其他的设施吧。我们要去吃午餐了，好饿哦。现在呢来到三楼享用我们的午餐。那他们有一个配套呢，38块新币加，然后就可以有享用三道美食，然后25块新币加呢就可以有无限的畅饮酒精饮料跟那些其他的饮料。好，我们再给大家看看待会我们点了什么。双点的是这个排骨，排骨看起来非常的好吃。除了排骨之外呢，它还有素食的餐点。在我点的是那个印度餐点，待会再给大家看看。他们家的印度餐呢是非常非常的好吃哦。然后那个厨师他就还特地为了我煮了这道菜 cheese naan， 就起司的面包，非常特色，有特色的一餐。那如果你平时来这里吃下午餐呢，那个配套的话呢是没有这一个的哦。如果你只是过来这里吃午餐的话呢，非常建议你来尝试他们家的印度餐。甜点方面呢，你可以选择的是雪糕或者是水果，我们都选了雪糕。现在虽然是下雨，可是我们不管那么多啦啊。其实呢在这边呢可以玩的就是那个羽毛球，那个 table tennis 叫什么啊，乒乓，然后小朋友可以在那边玩。那我记得没有错的话，我们得要去那边跟那些人租借那个海上设施。我们必须找一个地方来放我们的 GoPro。 那现在的海水呢非常的干净，所以我们得赶快在现在就过去玩一些海上设施。这里就是成人的游泳池，所以这个地方呢都尽量不要太吵，然后小朋友是不可以来到这边哦。那那边就会有那些按摩池，啊，那边是一个按摩池，然后后面呢就是那个小朋友玩耍的地方和普通的游泳池。这里就是小朋友玩水的地方了，他们有很多小小的滑梯，很安全，有员工在这里照顾，所以呢你可以很放心的给你家的小朋友来这里玩玩水，然后呢你们自己去跑去享受个人世界。这里就是小朋友可以来玩耍的地方，所以呢父母们呢可以把小朋友丢在这里哦，哎，他们可以尽情在里面很安全的玩耍。这里就是饭店的健身房，那健身房呢是有点小，可是呢对我来说已经是足够可以给我做一系列的运动。那个健身房是有他们自己的洗手间，然后呢目前为止如果你是需要来健身房的话呢，你必须要到柜台跟他们拿一个办一个锁匙才可以进来哦。我们进去看洗手间。 OK， 很普通。晚上呢在这里的风景其实还蛮不错的，你可以看到那个缆车，然后游泳池在这里。晚上呢吹过来的海风呢还蛮舒服的，
所以呢可以在这里晚上的那个阳台喝个小酒，然后可以欣赏一下平静的夜景。我们在准备去吃早餐了，所以呢睡的品质我还是睡得蛮不错的。我喜欢它，就是我们床的上方有一个那个电风扇，然后你如果觉得冷气太冷，你可以开电风扇。嗯，其实昨晚有一阵子回来的时候，他就在这里睡了，那个冷气是关了，就开电风扇，还蛮舒适的。那水压呢，觉得还 OK， 可是那个热水就要等一下下。可是昨天下午跟晚上那个热水是涌上来的呀，可能因为天气炎热的关系吧。那吹风筒呢不是很强，所以我会建议如果长头发的人呢要带自己的吹风筒来。然后沐浴露很香很香。对，而且这里隔音都非常好，我是没有听到任何嘈杂声音。Yeah, 也没有海浪的声音。Yeah, 也没有鸟来这里，叽叽叽叽叽叽叽。也没有孔雀。那我们去吃早餐吧。好，走走走。早餐呢是可以自己在这里拿，然后他们有蛮多的选择，有那种香肠，然后那蛋之类的，还有很多杂物。所以呢你来到这里哦，在这个是那个水波蛋，它是会把它放在那个 muffin 还有那个鲔鱼。然后呢我们再往前面走的话，就是有水果的摊位，还有那个优格。然后呢再往前面走看看，这里还蛮热闹咯。好，应该是有些印度的早餐，炒菜，欧达欧达。那现在还是得要需要员工帮你拿，这个是布杜玛用，是一个真的印度的蛋糕，有印度的煎蛋，还有玛莎拉瓦迪，这个非常好吃哦。好，我们要看前面这里就是吐司的地方，那这个还蛮特别的。好像是昨天吃的哦，昨天有吃的那个苹果的派，然后这个昨天没有吃，因为昨天我们都在这里吃晚餐。哦，这个好像是圣诞节才会有的面包吧，这个好像也是不错。然后呢，这里就有煎饼跟松饼。如果你有小朋友的话呢，你就过来这里，小朋友可以自己选他们的食物。有些什么呢？有蛋，有炒蛋，有香菇。在它的柜台呢比较矮一点点，所以小朋友可以自己拿。可是现在疫情的当下呢，是需要员工帮你拿你的食物。然后呢，有果汁，是六个不一样的果汁。Coca 这里就是一些火腿的地方。然后有起司有五种不一样的起司沙拉，切水果就在这里，还蛮多选择的。我们要继续往这里走的话呢，是亚洲的食物。那哦，它有粥，鸡粥，还有那个普通的粥，然后有粥的那种配料。这里有炒饭、烤鸡、意粉面，然后菠菜，然后点心还有面是在这里。今天有什么面呢？我还没有看到。有那个味噌汤，咖啡在这里，然后给他点咖啡就回去我们的座位了。所以呢，哦，那边还有一个 baby station， 就是婴孩吃的食用品，那可以走过去给大家看看。如果你有带小朋友来的话呢，你可以就那种婴孩的话，三岁以下的副食就可以在这里拿。所以他们早餐呢会有着落了。好，我们要去拿我们的早餐了。我们刚刚呢办好了退房手续，也去和我们的朋友一起吃了午餐，也庆祝了小朋友的生日。然后就要跟大家讲讲我们满不满意这次的入住呢？你呢？我觉得整体来讲可圈可点啦。然后房间方面呢，我觉得是 OK 的，只是可能早上讲的那些东西就是可能还有待改进，就是水压
还有水的温度的那个，还有吹风筒。是的，嗯，然后我们去了我们朋友的房间呢，发现他们的房间有浴缸耶。所以如果你是比较希望有浴缸的话呢，你得要跟那个饭店呢确认一下你的房间会不会有浴缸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这里最主要的大卖点应该是它的娱乐设施，还有沙滩。是的，然后那个水上娱乐设施呢，都非常的很棒。对，完善。然后，但是你只可以在涨潮的时候，你要说高潮吧，涨潮的时候租用那个 stand up paddle 对 SUP。嗯，然后健身房方面可能还有待改进吧，因为它有一些重训的那个器材，可能没有这样完善，然后它的空间有一点狭小。我们在沙滩呢打了羽毛球，昨天打了羽毛球就全身酸痛，然后今天早上又打了，就全身又在酸痛多一次了，所以我们会非常建议你们来这里入住。如果你们有入住的话，跟员工说，他们会很惊讶，就看了我们的影片才过来的，因为因为我们有很多，我们也遇到了一些旅客，他们是因为看了我们的影片才过来入住，而且他们的员工都会很惊讶的说，哎，好多员工很多旅客呢都是看了我们影片才入住的，这样我们很有面子，还蛮欣慰的，就是讲说我们推出去的影片，既然有人就是看了，然后觉得说，OK， 我可以相信他们，然后来注意。而且我问了那些刚才看了我们影片的人，他们都讲说，呀，他们觉得我们说的是。我们没有在欺骗你们。对，因为我们讲的确实都是实话。嗯，然后就是讲说这里的餐饮服务方面呢，我觉得还也是不错啦。然后还有那个套餐，午餐有套餐，然后晚间的时候有那个自助餐，然后都很不错，这样子咯。OK， 拜拜，拜拜。